长期吃红枣竟然会变成这样。看完后你再决定要不要一直吃它。80%的人都不知道吃了会有这种改变。大家都说红枣是养生食物，具有养肝补血的作用。同时，红枣的吃法也有很多，想要发挥红枣的功效就要吃对才行。今天就来告诉你，长期吃红枣这个养生食物，最后会变成什么样子。红枣蒸熟，预防哮喘。春季是过敏性哮喘的多发季节，中医认为枣有调养脏气、滋补气血、壮阳生津的功效，多吃枣可以起到一定的预防哮喘的作用。哮喘病人，尤其是年龄大的病人，应该坚持每天吃蒸熟的红枣，一般大枣吃5枚，小枣吃8枚，以提精神，增强身体免疫力。红枣泡茶，补气护嗓。红枣炒黑后泡茶喝，可治疗胃寒、胃痛，果再放入桂圆，就是补血补气茶了。红枣熬汤，止咳润肺。唐代余深所著《辟效方》中记载了将红枣、银耳和冰糖一起煮汤，可止咳润肺。材料：银耳20克，大约半朵；红枣20克，冰糖60克，可根据个人的口味添减分量。做法：把银耳放在清水中发开，摘去蒂头，撕成小块，与红枣、冰糖一起放到锅里，加水6碗，大火煮开后，改用文火再煮半个小时，即可熄火。红枣煮蛋，补血养颜。红枣加桂圆煲红糖水，到枣烂、桂圆粘时，打颗鸡蛋，继续用小火趁熟鸡蛋。红枣、桂圆和红糖都有补血的功效，煮出的鸡蛋很滋补。红枣熬粥，安神助眠。中医上讲，女性有躁郁不安、心神不宁等症状，可用适量百合、莲子搭配红枣调理。若与小米同煮，可更好地发挥红枣安神的效用。
红枣泡酒，血管畅通。红枣在浸泡过程中，富含营养的有机物更容易在酒中溶出，对保持血管通畅有一定效果。找到适合自己的一种，活力健康才是最重要的。红枣泡水，养肝排毒。实验证明，每天给肝功能差的人喝大枣水，持续一周能增加人体血清蛋白，从而达到保肝排毒的功效。红枣的一个冲泡细节决定助它功效的高低。红枣果皮坚韧不好消化，如果整颗冲泡，很难将其有效成分完全溶出，因此最好将其掰开再冲泡。还要注意的是，新鲜的红枣不宜冲泡或煎煮，这是因为它的维生素 C 含量非常高，用热水煮泡会严重破坏维 C。 红枣煮水，强健脾胃。原料：新收获的大枣、鲜枣或才晾晒的枣均可。方法：将新收获的大枣十月份破开，去掉枣皮和枣核，用小火细烤，直至有香味飘出。然后用烤过的枣煮水喝，每天吃5至7颗大枣，加上党参、白术共用，更能补中益气、健脾胃。红枣煮饭，延年益寿。产枣米饭，大枣如此食用，能够补气养胃，延年益寿。如果体质虚弱，气血不盛，睡眠质量差等，服用之后可使人血气畅通，身轻不倦。原料：党参10至20克，大枣20枚，糯米250克，白糖50克。方法：将党参和大枣用水同煎半小时，取掉党参渣，用糯米蒸饭，将大枣铺于饭上，将早餐汤加白糖煎为浓汁淋在饭上即可食用。
红枣蒸木耳，助颜祛斑。有一款点心，可以每日早、晚餐后各吃一次，有助颜祛斑、健美丰肌的作用，并可以缓解面部黑斑、形瘦，就是蒸红枣、木耳。选红枣10颗，黑木耳15颗，冰糖适量。红枣要用清水泡约2小时，黑木耳用清水泡发就可以。将它们放碗内，加清水、冰糖，上笼蒸约1小时即成，非常美味。红枣蜂蜜膏，预防助眠。如果晚上睡眠不好的话，临睡前喝汤吃枣，有加快入睡的效果。准备2斤红枣，洗净去核，取肉捣烂，加适量水用文火煎，过滤取汁，混入500克蜂蜜，于火上调匀，取成枣糕，装瓶备用。每次服15毫升，每日2次，连续服完，可防治失眠。红枣泡生姜，养胃安神。有一道茶，养胃的效果不错。可以准备半斤红枣和生姜，然后将甘草、丁香和沈香捣成粉末，然后加点盐，每次15-25克，清晨煎服或泡水代茶饮，每日数次，就有养血、健胃、安神的功效。